家人们，不知不觉中啊，咱们呢今天又要聊这个 A 版的玩具了。今儿呢，咱们看这个玩具啊，兄弟们已经看见了，一个 AOP A 版的擎天柱。他呢也是这个 A 版玩家啊，也是这个喜欢 A 版擎天柱的这个兄弟们啊，一个重要的收藏啊。关于这个玩具的包装盒呢，我呢没有了。但是我能简单的给兄弟们描述一下啊，就是一个方盒子，对吧？装进去，哎，独立的一个包装，上面写一堆日文，咱也看不懂。然后大概意思就是一个具有声效的一个玩具，哎，说白了就是一个音效玩具吧，算是。咱们先给兄弟们来个特写吧，哎，拿到镜头前啊，先给哥几个来个清晰的一个视角。怎么说呢？乍一看啊，可能如果不了解这款玩具的兄弟们，可能还觉得它有一些变形结构呢啊，其实它是一点变形结构都没有的啊，甚至说可动性都是比较卑微的啊。但是感觉呢，它又想贴近这个主线玩具的这个设计啊，包括这个头雕啊、胸口啊、整个这个轮廓啊，乍一看特别像主线玩具的感觉啊。兄弟们看看是不是这么回事？看看头雕，虽说哪儿都不挨哪儿吧，但是它也好像也是靠近这个主线玩具的感觉啊。可以进行一些轻微浮动的转动，这个头，手臂呢也可以进行一些转动，甚至有一个肘部关节。其他呢就没有什么可动性了，腿部没有什么可动性，前后都不行，左右也不行，中间有一个类似于分叉吧，但是好像也没有无法摆动啊，兄弟们。哎，这就只能这种呆愣的站在这儿，哎，摆摆臂什么的。它呢作为一个这种声光玩具，哎，说声光玩具呢就不准确了啊，应该准确来说就是一个只有声没有光，哎，只能发声没有发光啊。这是背部，背部呢看看这块啊，这是一个电池舱盖，上面写的是，兄弟们看得清吗？LR44的纽扣电池2个，哎，放在这里面，然后呢扬声器，哎，进行一些发声啊，这有些铭文，2003年，哎。塔卡拉等等啊，中国制造等等，然后腿部呢、背部呢就是一个平板，一点细节刻画都没有，纯属的就是一个正面能看、背面不能看的一个东西啊。侧面呢还有这个臂炮啊、这个排气啊，对吧？这轮子呢都是细节啊，无法转动，只是细节，只是细节。我呢也没找着跟它能对比匹配的玩具，所以呢我就只能请出这个主线玩具啊，兄弟们，来跟它进行一个简单的就是说配合吧，啊陪衬，兄弟们看看怎么看合适啊？我觉得拿这款还是不好啊，这 STD 还是不好，应该拿那款，但那款我没找到，不知道放哪了。简单看一眼头雕什么的，那肯定还是主线玩具稍微强一点啊，兄弟们。但是这个不跟你说，你肯定也不知道啊。它呢，这个大枪呢也是可以取下来的，哎，左右手都可以拿啊，都可以握持。它的这个玩具的这个声效的开关呢是在擎天柱的右臂，也就是说右臂抬起的时候呢就会触发它的这个声效啊，兄弟们，咱们就一个一个都听一遍。这是第一个。这是第2个，这是第3个，挺猛的啊，开火呢这是。这个我不知道是警铃啊还是开火。这是救护车吗？这些声效都好无聊啊。又开始开火了，兄弟们。这个绝对是救护车。我也不知道它有多少种声效啊，是不是已经都来了一遍了？我觉得啊，作为一款这种音乐玩具啊，它是比较失败的啊。你说你这做了一个擎天柱，你老让它发出这种声音，你还不让它说几句话呢？什么 transform 是不是？什么乱七八糟都可以。他一直让它在这开火什么的，这是不是有点无聊了，兄弟们？
是不是可能是那个年代这个思维是不是有点不正常？也可能啊，是他们是正常的。如果说拿上这把大枪呢，哎，再配上这个音效，可能是不是就好一点了，兄弟们？就是，哎，就这样，哎，这样就比较说得通了啊。但必须得有把枪，如果没有枪呢，就是智商有点低了，就是。这就是这款玩具啊。其实它也是一个比较难得的一款玩具啊。对于 AOP 的这个粉丝来说，应该是比较难寻了。咱们呢，今天呢就给兄弟们介绍一下，没有什么可玩的，就是一个收藏品而已啊，兄弟们，拜拜吧，兄弟们。